什么是人？人的本性是什么？这些问题人类问了自己几千年。康德说，人之所以为人，在于能无限地运用理性。卢梭说，人是生而自由，却无往不在枷锁之中。海德格尔说，人是被抛入这个世界中的。孟子说，人之初，性本善。荀子说，人之性恶，其善者为也。基督教说，人有原罪。经济学家说，人是理性自立的动物。帕斯卡尔叹息，人既不是天使，也不是禽兽，但不幸的是，想成为天使的人往往变成了禽兽。每一种说法都像一盏灯，照亮了人性这座大山的一角。但当我们试图用其中任何一盏灯去照亮整座山时，总会发现有照不到的地方。有些东西解释不通，比如人为什么会感情用事，人为何难以克制各种欲望，为何受教育程度和道德素养并不完全正相关，人际矛盾为何无法根除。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人性并不单一，而是一个多维的一统多元结构。要了解人的本性，首先需要搞明白什么是人。生物学告诉我们，人是一种灵长哺乳动物，属于智人种。社会学告诉我们，人是一切社会关系的总和。这些定义都对，但他们回答的是人由什么构成，或者人有什么特征，并没有回答一个更根本的问题：人在宇宙中处于什么位置？人从哪里来？人为什么是现在这个样子？中道哲学给出一个更底层的定义：人是道以太极状态，在特定时空因缘下，由阴阳两种基本力量交合而生成的一种具有独立精神与创造潜能的生命现象。这句话听起来有点抽象，但别急，我给大家一层层地剥开。第一层，人的本源道太极。人是从哪里来的？来自于父母。父母从哪里来的？来自于祖先，来自于古猿。这样一直往上追溯，追到地球上第一个生命，追到宇宙的起点。我们不得不承认，构成我们身体的所有元素都来自于宇宙星辰。我们和一块石头、一棵树、一只鸟共享着同一个本源，这个本源中道哲学称之为道。但道是混沌的无序态，人的生理构造是极其有序的，这个有序态便是太极态。所以说人的本源是道太极，意思是人不是凭空出现的，人是道的有序显现，人是宇宙演化到某个阶段的产物。我们的生命活动，无论是心跳的节律还是思维的跳跃，从根本上都遵循着道的规律。第二层，人的结构阴阳互根。但仅仅说人是道的显现还不够，因为这太笼统了。石头也是道的显现，但石头显然不是人。人和石头的区别在哪里？在于结构。中道哲学认为，任何具体存在都是由阴阳两种基本力量构成的太极统一体，人也不例外。什么是人的阴阳？客观之阳指人的物质身体，我们的肉身、大脑、感官、骨骼、血液，以及我们所处的客观环境，它代表了人的现实性、局限性与承载性。我们会饿、会累、会生病、会老、会死，这都是阳的限定性。主观之阴指人的精神活动，我们的意识、思想、情感、信念、想象、价值判断，它代表了人的超越性、能动性与创造性。虽然身体被困在此地，但思想可以飞到太空中；虽然肉体终有一死，但精神可以追问生命的意义，也可以传承。这两个部分不是身体装着灵魂那么简单，它们的关系是中道哲学里最核心的关系模型，阴阳互根。什么意思？没有客观之阳，主观之阴无所依托。没有大脑这个物质器官，意识无法产生；没有感官接收信息，思想就是无源之水，无本之木。没有主观之阴，客观之阳无异于顽石。一具没有意识的肉体，便不再是活着的人。人是物质与精神的统一体，是一体两面的阴阳互根关系。从作为一个独立主体的人诞生的那一刻起，物质与精神便形影不离，共同成长，相濡以沫。身体健康，精神抖擞；肉体陨落，精神消亡；精神萎靡，肉身残弱；精神陨灭，身体将死。不存在谁单方面决定谁。第三层，人的生成阴阳交合。人不是造好了摆在那里一成不变的成品，人是一个持续生成变化的过程。这个生成过程体现在4个层面。第一，继承。我们每个人来到这个世界上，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继承。通过父母生物遗传物质的阴阳交合，我们继承了父母双方的部分遗传特征，可能是母亲的眼睛、父亲的鼻子，
可能是外公的脾气、奶奶的天赋。同时，在这个阴阳交合过程中，也诞生出了独一无二的先天个性特征。这就是为什么同一对父母生的孩子各个不同。第二，涌现，光有肉身还不是人。随着神经系统的发育，随着与环境不断的互动，精神作为涌现特征逐渐显现。人的精神就是从足够复杂的神经网络中涌现出来的奇迹。这种形神交合使人超越了普通的生物性，具备了反思与创造的能力。下期我再重点讲精神意识是如何生成的。第三，成长。人的特征不是一成不变的，我们的一生都处于持续不断的阴阳交合进程中，主观世界和客观世界不断互动。你学到了一个新知识，主观，然后用它去改造你的生活环境，客观。环境的改变反过来又影响了你的思维方式，主观。主客观之间不断的相互塑造，相互生成。理性和感性不断互动，有时候理智说服了情绪，有时候情绪冲垮了理智。个人与社会不断互动，你被社会塑造，同时你也在塑造社会。正是在这个永不停息的交合过程中，我们的身体逐渐成长，精神逐渐丰富，认知逐渐深化。第四，传承。人不仅在自己的生命中交合成长，还要把成果传递下去。首先是生物传承，我们在生长中改变了的生物特征，虽然基因序列本身不变，但基因表达、表观遗传会受影响，通过繁衍传承给下一代。例如，我小时候吃蘑菇，中毒后再也不吃蘑菇了。我的2个孩子出生至今也不吃蘑菇。知识不会遗传，但智力会遗传；能力不会遗传，但潜能会遗传。所以备孕优生极其重要。其次是精神传承，我们的思想、价值观、行为模式，通过家庭环境、教育、文化符号，影响着下一代，甚至影响着几百年后的人。以上4个方面持续不断的阴阳交合过程，即是人类生物特征和精神特征不断发展变化的根本原因。此过程也决定了人类的共性、不异与个性、变异。这解释了人类为何能够不断进化，智力不断提升，但人性又基本没有改变。基于人的定义和生成过程，我们可以逻辑地推导出人的4种基本属性。第一重属性，物质属性，这是我们与所有生物共享的基底，它包含了我们的生物本能、食、睡、性、安全等，生理局限、生老病死，以及作为物理存在的客观规律。物质属性是人类无法违背的硬约束。承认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它提醒我们，人不是神，我们有肉身，有局限，有无法超越的边界。任何否认物质属性的思想，比如烧香拜佛可以治愈疾病，或者认为意志可以完全战胜生理需求，都是违背道法自然的。第二重属性，精神属性，这是人性中最具突破性的维度。虽然我们受制于自然规律，但我们可以理解这些规律，并利用它们来改造世界。精神属性的核心内容包括自我认知，我们不仅能看世界，还能看自己正在看世界，这种反身性是人类意识的独特标志。抽象思维，我们能从具体的苹果、橘子、香蕉中抽象出水果这个概念。我们能思考看不见摸不着的东西，正义、自由、无限、虚无。价值建构，我们能判断好坏、美丑、善恶，这些东西并不客观存在于世界之中，是我们赋予社会世界的价值标尺。想象未来，我们不仅能记住过去，还能提前体验未来。我们可以在脑子里模拟还没有发生的事情，然后选择最优路径。自由意志，不管这个自由是绝对的还是相对的，我们在主观体验上确实感到自己是选择的主体。精神属性是人类的超越性所在，它使我们不完全是被动适应环境的囚徒，也不完全是被本能操纵的动物。第三重属性，社会属性，人不是孤立的存在。从出生的那一刻起，我们就置身于一张巨大的人际关系网络中。离开人类社会，将不再是完整意义上的人。社会塑造了我们，我们的语言是从社会中习得的，我们的思维方式被打上了文化的烙印，我们的行为受到法律和道德的约束，我们的身份认同离不开他人的承认。社会属性反过来塑造了我们的物质需求和精神世界。吃什么，怎么吃，不只是生理需求，也是社会仪式。对什么感到羞耻，对什么感到骄傲，不只是个人感受，也是社会规训的结果。第四重属性，私利本性，这是4种属性中最敏感、最容易被误解，也是最需要重点谈论的。私利本性是什么呢？中道哲学认为，私利本性是物质属性、精神属性和社会属性
阴阳交合的产物，是维持个体存在与发展的根本动力，也是人类社会冲突的根源之一。它不是某种道德缺陷，不是人性的污点，而是人性结构中内生的必然的组成部分。作为三者交合的产物，我们可以从3个层面来理解它。第一，物质私利性，生存需求。作为生物体，趋利避害，维护自身生存与繁衍，是写在一切生命体基因里最深层的指令。一个细菌会趋向营养，避开毒素，植物之间也会抢夺阳光和雨露。没有这种自利本性，生命将无法延续。它是一种客观的天道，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无论任何教育都无法将这种本性从人类身上移除。第二，精神私利性，价值需求。人类因为有独特的精神属性，我们的自利本性远远超出了生理层面，这是与其他动物最大的本性区别。我们不仅要活着，还想要更好的活着；不仅想要吃饱，还想要吃好，吃出品味，吃出身份；不仅想要繁衍，还想要爱，想要被爱，想要留下自己的印记。对财富的追求，对权力的渴望，对名誉的在意，对成就的执着，对精神愉悦的向往，这些都是私利性在精神层面的复杂投射。第三，社会私利性，关系需求。人作为社会化的成员，在追求个人私利时，不可避免地要和他人及社会组织的私利发生关系。正是在这里，私利性呈现了高低层次的分野。低级私利表现为损人利己的极端自私行为，我得到的是你失去的，我赢了是以你输了为代价。这种行为破坏人与人之间的和谐关系，最终也反噬自身。高级私利表现为助人助己的合作共赢行为，我帮你成功，因为你的成功也会惠及我，我们合作，因为1+1大于2。这种行为增进人与人的和谐关系，带来更大更可持续的个人利益。注意，这两者的出发点都是私利，都是让自己过得更好，区别在于一个是短视的、零和的、破坏性的，一个是长远的、正和的、建设性的。人的本性是善还是恶？古今中外争论了几千年。中道认为人的本性不存在善恶之分，从婴儿身上就能看到人的本性，婴儿没有善行和恶行，也没有善恶分别心。一切行为举止都是源于本性驱动，都是优先考虑自己的欲望需求，会和别的婴儿抢东西，这就是私利本性的体现。私利本性不是恶性，而是生存之道。善恶是一种社会道德价值观，这主要由后天环境塑造出来的，并非与生俱来的本性。私利本性是一把双刃剑，既可以增进个人与社会的福祉，也可以伤害个人与社会的福祉。私利本性无法消除，也无法通过教育让人人都大公无私，关键在于如何认知它，如何引导它，如何运用它。这是下期的内容，我们下期见。